今天庙里好热哦！今天庙里29度哦，超级热的，非常的热。我要把头发绑起来，要不然快热死我了。今天擦红色的指甲，我自己擦的，自己擦酒红色。然后有另外这一手我也有擦，另外这一手也自己擦的。自己擦棕色的指甲，然后自己擦。天气热的要命，超级热的。庙里比较热，超级热的哦。感冒药吃完了，等一下我还要去拿感冒药。我不知道宝贝，我赶快好啊！感冒一个月以上了都还没好。那我就有打3剂疫苗，难怪我一直感冒。可是我还有去打自费肺炎链球菌自费去打一支3800，然后还有打一支那个流感疫苗。可是我那个 COVID-19 的疫苗打3支而已，人家别人都打到6支，我就打3支，难怪一直感冒。我擦红色的哦，这我最喜欢的戒指。希望菩萨保佑娜娜赶快感冒赶快好哦，阿弥陀佛。